漫步者的 M 系列蓝牙音箱有大、中、小3个杯啊。很久之前开箱过大杯的 M330，今天呢再来开箱这个中杯的 M285。说实话，漫步者 M 系列音箱的颜值我还是蛮喜欢的，主要是它可以当做一个合格的这个家装摆件，那出门户外野个营呢也很有格调。它用起来到底怎么样呢？我来分享一下。首先，它的体积不算太大，重量是1.1千克。为了方便你随意挪动，音箱呢配了一个皮质的提手，侧面的固定件看起来也很精致。它的很多做工细节不像是不到500的一个样子。我买的是白色，搭配这个荔枝纹皮革、淡金色按键，还有底部的脚座，正面的编织纹看起来还是很显高级的。我们看一下按键，它这个按键排列呢，像是汽车上一个中控，按起来手感不错。左侧是开机键，长按开机，短按2下呢可以显示当前电量。然后依次是蓝牙键、音效键、切割暂停和音量加键。说到音效呢，它可以切换这个派对模式和音乐模式。那实际听起来就是派对模式的这个低频更重，动次大次更明显，而音乐模式则是器乐和人声更加清晰，低频减少。那基本对应着这个户外场景以及室内场景。如果我们打开 App， 发现还有更多的这个音效，听相声、看电影、打游戏，不同场景都能对应得上不同的音效模式。当然了，也可以自定义 EQ 啊，设置这个 DIY 音效。翻到背面，发现它是支持插 TF 卡的。如果你珍藏了一些高品质音源，那么 TF 卡播放出来的效果确实比蓝牙好一些。毕竟它这个蓝牙呢，还是只支持到 SBC， 但是它又带着这个小金标啊，合着搁这玩意儿欲擒故纵呢。对了，它是支持 TWS 串联功能的。你搞2台的话，可以左右各摆一个，搞一个立体声包围感。但我个人觉得没太大必要。真要是玩多声道，也不是用这种类型的音响搭配的。有人可能会问了，它比 M330小那么多，续航会不会比较拉？我实测了一下，音量设置在1半左右时放歌，总续航大概为18小时。这个表现其实是要比 M330好一些的，并且这款音箱默认开启了这个省电模式，30分钟不出声不操作的话会自动关机。在单元配置上，它是3个发声单元和一个无源辐射器，分别是2个22毫米的高音单元，一个53×93毫米的中低音单元，还有一个47×109毫米的无源辐射器。那说了这么多，咱先简单听段录音，后面说一下听感。一点一点随风而渐远，冬天的雪，白色了你我的情人节，消失不见爱的碎片。翻开沉痛的相片，想起和你看过的那些老旧默片，老人与海的情节，画面中你却依稀在浮现。然而地球另一边，飞机带走了我的思念航，一个人的海边，海潮循环人不变，空荡的世界，我们之间呼吸少了一些。老人默默抽着烟，和我一起失眠，直觉呈现，等待也是种熄灭。时间太浅，爱你的心怎能搁浅？人的线情牵，爱的信念，岁月的帆，渐行渐远。在声音方面，我的直观感受是，这音箱这个体积虽然不大，但是这个声场并不拥挤，声音呢没有被挤在一起的那种感觉，而且确实有那种360度发声的一个听感，这对蓝牙音箱很重要啊，不吃摆放环境。声音细说的话，人声和器乐能够分离开，同时有延伸感，然后音质方面是有点清脆的，女生呢要比男生更好听，颗粒感细密，口型突出。低频上，低频的这个下潜适中，密度拉的不是特别凝聚，那好在这个氛围倒是不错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视频内容，大家可以评论区留言问问想问的问题，我是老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